3分钟搞定一盘开胃凉菜，越吃越上头。我以前买牛羊啊，给老伴5分钱，他还要找我2分，现在动不动一斤都要10几块钱。那都是多少年前了，现在1分钱掉地上，你会捡吗？我肯定会。哎，师傅，今天帮我做一个芥末口的怎么样？你不吃辣的还整芥末？那不一样，芥末吃得爽啊！你问问现在的年轻人，哪一个不喜欢？那我做了，你要吃完啊。OK， 你做好，我把美喝叫来，我们3个喝一点。你们想整点下酒菜的话，赶紧转发收藏试一试，肯定过瘾。碗里加入蒜末、青椒末、红椒末、香菜末、辣鲜露、蚝油、味极鲜、酱油王、糖、鸡精、香醋、芥末，充分搅拌均匀备用。这个捞饭汁啊，是按照强哥要求调的，大家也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进行适当调整，食无定法，符合自己的才是最好吃的。锅中水烧开，倒入洗好的芥子，关火，炭至微微张口就可以了。马上泡入冰水，马上给它过滤出来，不要沥干水分。捞出来过一下冰水，口感会更鲜爽。而且要注意，只能过一次，时间不能超过1分钟，不然肉会少，失去鲜味。哇，强哥现在很厉害呀，都学会补充了。学到老，活到老。师弟师妹们，你们的厨艺进步了没有？现在我们把它剥开，把另外一半的空壳扒掉，把调好的捞饭汁均匀的浇在上面，你们懂的。